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秦锦苗。每个城市都有它繁华的一面，也有朴素的一面。刚刚从这条街路过，发现这个街道两边摆满了这种凳子、椅子，好像是酒店还是茶餐厅用过的。看这台洗衣机也挺好的。在香港，像这种不要的椅子、凳子还有家具之类的，巴基斯坦人他就会把它收起来。看这还有一台功放，安桥的是吧？像巴基斯坦人呀、非洲人呀，他们要么捡回来自己用。这还有2个音响。要么他们就把它全部收购，然后运到非洲或者一些偏远的国家。以前啊，像80、90年代，香港专门这种捡废品呀、收这种二手家具呀，发家呢也不在少数。现在收购的基本上都是巴基斯坦人、非洲人、印度人。看他们在香港这个衣服没法洗，就是用这种自助洗衣店。因为香港地方实在是有限，他们大部分是从这个垃圾场那边捡回来这种旧家具，还有一些是上门收购的。看着还有一台古董电视机，这个车上都是打包好的冰箱。在我们看来，这些都已经算是垃圾了，但是在他们眼里都是宝贝，都是商机呀。有的是一家人都在这边，有的专门还租一个店铺，让老婆看店，然后老公专门去收购。这里还有一家自助洗衣店。这些洗衣店专门就是提供给这个巴基斯坦人呀、非洲人使用的。这边还有打包好的冰箱、洗衣机、打印机，什么都有。其实呀，商机就在于发现商机，还要能吃苦，还要有运输渠道。不知道你从中有没有看到什么商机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